首先，咱邀请到大家嘛，厦门花莲会由会长蔡麻勇会长，以及大甲妈上海花莲会会长潘清章会长，要恭送大甲妈祖往南部绕境进香，全体人员请肃立。我们要行山，哎，佛像欢迎。我们所有大甲妈的义工哈，义工团队，我们现在在场上看到是我们镇南宫的交通队，由队长黄炳春队长率领所有的这个队员一同要向我们大甲妈报告。我们交通队要先到前面去管制交通。我们这些所有的义工都是为了大甲妈祖来服务，他们都没有领妈祖国的薪水。那每年九天八夜到这时间都要跟他的老板请假，好，所以他们非常的虔诚。我们现在要进行团拜，财团法人大甲镇南宫交通队团拜典礼，典礼开始，请脱帽。一鞠躬，再鞠躬，三鞠躬，礼成。在场的朋友是不是给我们非常辛苦的义工团队们最热情的掌声跟谢谢他们哈？恭喜啊，鼓励，谢谢。过年跨年，咱庙前头前有一台火车哈，咱这个护身功就是玻璃妈祖。哦，阿姨看到咱这个玻璃妈祖哈，各位观众也去看一下哈，咱特别要注意哈，把咱这个玻璃妈祖的火车，拢来来到咱这个大甲哈，对咱恭敬，要来恭送咱大甲妈。好，咱这个火车吼是一个尊严，爱嘛要传承高岗背美，要随着咱大甲妈往老都了殿进香。由主任委员林兆追主委，南部绕境进香圆满成功，礼成。啊，我们非常感谢台湾护圣宫啊林主委以及所有的委员贵宾，谢谢。谢谢我们台湾护圣宫。来，咱耍来，那边邀请到咱，好吗？跟大家报告一下哈。我们刚刚有很多的友工啊，都带来到了广场，跟我们天上圣母参拜哈，跟大家报告一下要送驾典礼。那现在呢，是我们大甲镇南宫的义工团队之一，就是我们的典收自行车团要做团拜。团长王斌，副团长萧文祥，总领队李玉清，带全体团员向天上圣庙起马参拜，祈求全体团员绕境进香，一切平安顺利，向天上圣庙行三鞠躬礼，一鞠躬。张鞠躬，美国进来了。好，艺术搞得好啊，咱的时间有限，请各位单位
来干一杯，蔡秀娟，大甲林俊